河北人的家常便饭，烧烤味的大花卷，炖茄子配麻辣烫，哎呀，好吃的多了。摘点大茄子炒肉吃去，你看这茄子这样就该摘了。茄子长得个小也摘，因为干都长上来，会儿就吃不了了。行了，够了。我再发点面，整点烧烤味的大花卷儿，放点发面包，这个起的又快又好。一边摘着茄子，我就想啊，一会儿稀的不走饭汤喝了，做点麻辣烫，想吃麻辣烫了又。行了吧，把面发着，咱们把菜洗出来啊。这茄子一会儿干粉炖五花肉吃，这西兰花一会儿做麻辣烫吃。这是窝结菜，也做麻辣烫吃。一会儿再找上点鱼丸、虾丸的，配着还个烧烤味大花卷，哎呀，想想这麻辣烫就好吃。茄子切了，五花肉干粉炖茄子也好吃。这茄子切了泡上它就不那么黑了。茄子没肉不好吃，得切上点肉。上火去，不着急呢，一会儿用你，我再教你。你先歇会儿去吧。早的呢，我妈天天伺候着给你上火呀。我就干这个，我也是不干别的，我就在烧火。都在烧火。干成这个大薄片儿，咱们再调个这个烧烤味的油酥，这是烧烤料，再加上点白面，然后咱们直接倒在这上面就行了。再把它刮平了，抹匀了，咱们再干着这一头卷起开来，一个一个的切开。今儿个蒸的这个大花卷个儿大，弄的大了。妈，烧火成了。行喽，我正在上火。弄的面多了，整了一大锅。我都多吃顿。开锅15分钟就熟了。结果，哎，这个好啊！哎，挺好。这个样的小花卷儿，你带着小油册，好吃的多了，有滋味儿。挺好看的，多好看呢！锅巴熟了，咱们开始炖茄子。油热了，咱们先放肉，把肉里边这个油炒出来，找葱姜、花椒大料，炒出香味来，再放点生抽。酱油的香味炒出来，咱们就加水，加点蚝油，再来点盐和鸡精。开了锅，咱们再把茄子和干粉放上啊。这好干粉，你无论是炖菜或是炒菜，找上熟了它都是筋的。把这茄子放进来，再放点西红柿。炖成这样就熟了，出锅放点蒜瓣和辣椒。这么着炖茄子下饭就多了。咱们接着再煮点麻辣烫，放了一袋辣的，一袋不辣的料。这么着做麻辣烫可省事儿，再加上一点这个牛奶，再把愿吃的这个鱼丸、虾丸的放在这里边来。把西兰花放进来，这个菜晚会再放。这小丸子飘起来就熟了，这什么都不用找，找上点酱料就行。这个饭可好吃啊！哎呦，这的烫慢点啊！没事。走，吃饭。你看这红的绿的多好看呢，多好吃！还好吃呢，我吃吧。来，给你揪着个这个，你看那都散了，这个大花卷，你真是好吃。这麻辣烫味儿正，和卖的一样，是吧？这个麻辣烫好吃。嗯。你这茄子这么好吃啊？这个大锅炖茄子好吃，这干粉也好吃。你这麻辣
汤怎么着它也这么好喝呀？你这是可以喝汤的麻辣烫，哎呦，这么原不的这么好喝。忒香是吧？嗯。这个大干粉真好呀。嗯，这汤也是挺好的。嗯。